其实台湾西部很多内海，那我想可以从那个荷兰时期画的地图来看到，我们看到这个是就是大概是从彰化到台南一带的这样的一个地图。那因为这个是东边是上面，我想说我们翻过来，这个大家比较看得清楚。这个是从彰化20一路到高雄一带的这样的海岸线，我们台南在这个地方。这一带就是大概台江内海，所以往北岛风内海，甚至到这个嘉义、云林、彰化一带，其实台湾西部很多内海。那为什么是台江内海后来成为这个荷兰人来到这边的一个这样的地点？那因为我想，这个是荷兰人来到台南之后，在台江内海一带，大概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荷兰人在易坤生所建的这个日兰遮城，那在北线尾这边有他建的这个荷兰的商馆，那这个地方是那个就是在我们现在台南市区的这个普罗民遮城赤坎楼，所以周遭有很多这个西拉雅的这个部落，像新港社、骁垄社、木家六湾社跟麻豆社等等，所以那在台湾西部这么多的沿海的内海，为什么是台南的台江内海成为这个荷兰人的据点？我想这个是因为台江内海它自己的这个港口的条件。那台江内海其实，在清代的文献里面提到说，它因为那个港道很宽敞嘛，然后所以可容千艘。那当时台湾西部几个内海或是港口里面，大概就是北部的基隆、淡水，然后台南的这个台江内海跟鹿耳门这一带是好的这个港口的条件。所以也因此，台江内海成为在17世纪的时候成为一个重要的台湾的这个历史舞台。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里面，这个是乾隆时期的台湾地图，可以看到这个是台江内海，然后这边写着内海。那在这个外洋指的就是台湾海峡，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在我们是用内海这个称呼这个名称来称呼这一带。那至于台江的称呼，这个大概是在1720年代以后开始有提到台江这2个字。那我想后来从内海台江到台江内海，这形成一个对于我们这个台江内海这样的一个称呼，有一个这样的过程。曾文溪它有这个青梅爪的称呼啦，所以就是表示说这个曾文溪很容易因为这个溪水啦、暴涨或是台风大雨的关系，导致这个河道的改变。那泥沙的淤积也会导致这个曾文溪出海口，就是台南沿岸这一带很容易会有泥沙淤积的问题。那所以曾文溪当然在历史上的记载有几次重大的这样的一个改道，导致这个浮覆地的一个这样的出现。那特别大家比较清楚的，以及或者在文献上面记载的比较明确的是1823年，就是这个道光3年的这个，因为连日大雨导致曾文溪那个泥沙大量的冲刷到这个台江内海这一带，导致这个台江内海的这个整个淤积。那当时的文献记载说，东到洲仔尾，西到鹿耳门，这一带基本上都已经慢慢淤积成为陆地了。那甚至当时也记录到说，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导致台江内海的水越来越浅。那在小潮的时候，小的那个大概是台江内海大概深5-6尺，大概150公分到180公分嘛。然后在大潮的时候，水深大概到8-9尺，大概到接近300公分，所以其实已经算是水越来越浅了啦。那这个其实对于这个航运其实是有很大的影响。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对于这个清朝的官府来讲，因为这个浮覆地的出现，那也导致这个原本的这个赤坎到鹿耳门这边的这个港道的淤积，所以这个清淤疏通港道是很重要的事情。那另外一个事情就是，那这些新出现的浮覆地要怎么处理？所以我想这个事情也是造成地方社会重大的影响跟改变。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是清朝末年1878年的这个地图里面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条都是盐水溪，然后这个是曾文溪，可以看到在
盐水溪跟曾文溪之间有所谓的浮腹地，这个时候当然其实慢慢台江已经浮复成这个新的海捕新生地嘛，所以在这一带就是台江内海，就是安南区这一带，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写着甘仔埔瓜波就是这个瓜帮瓜草，就是大概就是台江内海这一带的一个称呼啦。这个地方叫瓜波，然后在这个再往东边一点有这个西新寮、K 新寮，然后还有新寮，这个都是我们现在台江16寮，我们会听到的称呼啦。所以在1878年的这个地图里面，已经可以看到，这个浮腹地的出现，然后以及这个台江内海这边，慢慢有这个开垦成为这个聚落的一个这样的情形。那刚刚提到这一条溪是盐水溪。那这一条是曾文溪，曾文溪其实在这个图下面还写到新港溪淤积，新港溪就是盐水溪的古称了，所以这边往下也特别提到曾文溪跟盐水溪因为这些都是淤积而形成的这个浮腹地。那所以我想这个浮腹地的出现也让这个曾文溪以北的这个学甲、北门、将军这一代人就是慢慢就入垦到台江这块新生的浮腹地。台江地区很多以寮为名称的这样的一个地名嘛。那寮在台湾人这个命名的系统里面，指的是一个简易搭建非永久性的房子。那当然之后这些寮所以台湾早期有这些田寮、渔寮跟水底寮和什么，就是很多这种寮。那慢慢都形成了一个这样的街庄聚落。那台江地区依旧保持着这种寮的命名的一个特色。我想，虽然它已经脱离这种非永久性居住，已经到一个聚居型的村落，反映了这个我们台江地区对这个就是从过去移垦到现在定着在这个地方的一个过程。那刚刚我分享了这个19世纪末的地图里面，在台江地区已经出现这个西新寮、新寮、瓜波这些地名，也反映了台江16寮这几个聚落，其实大概在19世纪的中末叶，已经在这个地方聚居，成为一个聚落，那甚至也有自己的地方社会的文化、信仰等等。所以我想，台江16寮，台江地区的这样的一个拓垦的过程，反映的这个其实是台湾我们先民其实在台湾之后，持续的在台湾这个地方开拓新的天地、新的一个土地。所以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是1895年的这个大概已经是台江都已经淤积成为陆地的一个这样的台南府城附近的一个地图了。不过当然这个图是比较是着重在府城跟安平区。那盐水溪以北的这个安南区，就是我们台江地区，基本上也都已经淤积成为陆地。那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旧的台江内海，基本上已经成为这个渔翁或是这个田地了哈。这是一个沧海桑田变化的过程。那台江地区刚好见证了一个这样台湾历史发展，从荷兰时期台江内海成为一个重要的台湾历史舞台，然后到18、19世纪慢慢淤积成为陆地。那开始有这个学甲、北门，还有这个将军一带的人进来，以及台南府城的人也移居到台江内海这个地方。然后到现在，台江内海成为一个这样的一个台江国家公园的一个范围。我想，台江地区的一个历史的发展，跟环境的变化，其实见证了台湾历史这300-400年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变化的历程。安心立命起草寮，地号出名16寮。中州5地公亲寮，和顺南路丹青寮，总理府衙溪顶寮，草湖布地翠新寮，总兵镇守总头寮，客家溪南溪心寮，盐埕官衙本源寮，大道公庙海尾寮。王老师，咱即马徛的所在，这是以前的台江内海。是。啊，
这大江内海即马变做这海保新生地，对，伊当初是安怎形成这海保新生地？是。啊，这海保新生地形成以后，当时官府伊个安怎来分配咧？好，对，这个问题就是今仔日咱咧庆祝大江200冬，上界重要的问题就是伫遮，因为以前就是大江内海是一个真浅的海，啊，真浅的海，所以较早郑成功的船会当入来嘛。啊，但是后来到了道光3年的时阵，就是1823年、1823年的时阵，迄个3月忽然间大地震，啊，大地震接来7月做大水，啊，做大水了后，山顶的迄个土石流一直流落来，大量的土石流，因迄个水足大，哦，啊，所以对伫迄个做基仔外迄边遐，是伫迄大内迄边遐，遐的石头拢落来，啊，本来即个詹文溪的溪流是到了苏厝以后500行，500经过西港，然后到伫后岸溪，就是将军溪遐出口。啊，但是迄个大水吼，迄个溪道无法度通好容纳，啊，所以怎逼了怎对南边落来，啊，对南边对海寮怎灌入去大江内海，啊，所以所有的这土石拢灌入去大江内海，将这个浅浅的海水怎吞填起来。哦，啊，变做海保新生地。了解。啊，这个新生地真大，110平方公里。110平方公里哦。所以咱若换做吼，差不多出来的土地会当1万甲。1万甲遮济？足济。啊，那当初时，这1万甲的土地是安怎分配？对，啊，所以当初时，迄个台兵备岛，迄阵的台湾的最高行政长官叫做台湾兵备岛。台湾兵备岛迄个岛台就开始向朝廷报告，讲这个土地我来处理。啊，所以朝廷准了后，啊，因就开始开放嘛。啊，但是一般人，这个新生地就爱去登记啊。啊，所以呢，这大片的土地引起足侪人想要投机。啊，迄阵府城吼有足侪好野人，啊，有足侪迄个已经有咧做官，啊，佫真有势。咱来一般人讲做什么？做迄个智商啦，足大的生意人。哦，啊是富绅，就是真好野的神师，因就向道台来申请。啊，道台当然借这个机会做人情互人啊。啊，所以因就开始去抢，啊去抢呢，其中一个较有名叫做黄本彦。黄本彦所后来本彦寮，就是伊个啦。哦，原来是安尼。啊，这个黄本彦吼，伊是嘉庆年间的秀才，啊，到伫迄个道光3年的时阵吼，已经伫府城内底做迄个府学的教授啦。啊，所以伊就用迄个学堂的名义向政府申请。伊申请偌济，你敢知？75家的农地，75家，嘿，14家的盐坪，遮济，嘿，啊，佫也有迄个较低的所在，伊佫为做渔村啊。哦，啊，所以我讲这个例，就是讲，除了伊这个以外，也有足济，啊是官府本身爱留一部分嘛。嘿，哦，官府本身伊嘛是讲，我这个台湾兵备岛吼，啊，我忽然间加出一个额外的收入啦。伊安怎？你若其他的收入吼，拢爱其他的机关甲你监督啊。啊，忽然间我飞来横财，所以伊嘛甲你维一个，伊所以伊就用什么？用宗庙、用学堂的名义，就占足济土地。所以官府也占一部分，这好业也占一部分，啊，这地方的官也占一部分，将这1万甲分了了啦。啊，将这1万甲分了了以后，伊占遮济土地，伊是要安来处理这土地？啊，这好业人看到土地遐尼大，啊，这土地佫无经做，啊，迄个芦苇大甲足悬，比人较悬，啊，所以当初时，这个大江内海这个新生地，人叫做官埔。官埔。嘿，啊，官埔呢，这好业人讲啊，尼我就袂当趁到钱啊，我来赶紧叫足侪农民来，啊来开垦，啊我才有钱通去趁。老师，咱头拄仔讲到这好业人，啊伊有这农地以后，伊得去找农民来做事嘛。啊，伊明去找这个农民来做事。这个问题实在是上界重要的一点，因为伊是占到这个土地，拢是迄芦苇足悬，啊，所以说官埔嘛，啊，一定要有足侪人工啊入来开垦，啊，所以这个时间点拄啊上界好，
因为咱台湾西部1623年，荷兰人开始对福建、广东引进足侪只的汉人的开垦者，然后郑成功佫接落来去，后来到伫清朝的时阵，因这的土地大概拢差不多开垦完毕，伫1683年，施琅来占台湾，施琅占台湾呢，迄个康熙皇帝惊迄施琅佫叛变，所以将施琅的家族拢刷到北京去，甲施琅号做一等靖海侯。你靖海侯一定要有土地啊，但是伊袂当像万人安尼讲，伊会倒一块土地拢伊的领土无啊，所以是从西部对北平打了西部，就是今仔日的云林县，一直到高雄这边的蚵仔寮，这个西部才已经开垦的土地，拢总有55000甲。55000甲。这55000甲，改画做狮吼招田园，就是讲这个狮吼，伊要伫遮收租的产能就对啦。吼，用伊的名称叫做狮吼大猪，吼，就是狮吼大猪就讲，迄个大猪就对。这大猪，迄个负担足重，但是这清朝的官府，伊逐当拢爱甲伊收租，收租了后，拢总才送去北京，互施琅的后代来享受。所以呢，后来虽然皇帝换足侪代，地方的官员足袂反应，拢袂当改，所以这55000甲的土地农民哦，长期受到这个税金的压力。过来咧，这200担内底，因的家族愈来愈侪，土地无增加，所以因嘛有迄个生计的问题啦。所以因开始发现着讲，因若无赶紧找所在，因这个家族无法度通发展。拄好这个时阵，这好野人哦，知影因这人的需要，就开始去宣传啦。去宣传，当然有的人哦，嘛是会惊啦，因为迄个所在要开垦真难啦。所以咧，好野人就想足侪办法。伊咧想办法是安怎？讲你就落来啊！你若欠牛犁，你甲我租啊！所以伊就甲你拍契约。话讲你无法度甲我买土地，无你做佃农。做佃农。当然官府这边嘛是有类似的情形。这个人呢，因已经实在讲起来，离迄个原来的所在已经无法度生存，所以呢，听到这个消息，是规个家族拢搬落去的。规个家族搬落去。当然，因为头拄我有讲过，这好野人，伊本着的土地，当然伊招来的人就带做伙嘛。因为有足侪庄头，是规个庄头拢来带伫这个所在。带伫这个所在，为着要耕作，但是呢，你无可能一开始就起厝啊，所以就用迄个草寮啊来成做伊安心立命的所在。所以咱做寮嘛。这个部落为着要分别起见，有个人讲我著对漳州来，做漳州寮；我著对客家来，我做客家寮。用这个来做名称。当然有个人是有个所在是用伊的地理环境来做名称。亲像溪心寮啦、溪南寮啦、溪顶寮啦。这个离这个20几担到道光30年，这20几担的中间，这个110平方公里的土地，人拢已经住甜啊。因为这个寮足济，较有名有16寮，所以这个16寮的名称就是安尼来的。安尼我知影台江16寮伊的由来是安那来，我嘛知影讲老师你敢有写一个台江16寮的7字歌谣，这其中的特色是毋是有啥物故事会当甲阮分享？是，所以这16寮内底吼，有几个足趣味的代志。第一个，我爱讲丹青寮啦。丹青寮因这个所在是以农业做准。丹青寮因有一个歌谣，安尼讲别人跋筊啉烧酒，阮丹青寮的人打仓卖菜白扫帚。所以因无时间通去像别人安尼伫迄个所在享受，因爱打仓去市内卖，就爱白扫帚，这个扫帚叫做黄粱扫帚。当然即摆人真少看到黄粱扫帚，因这真做伊的副业。这个另外一个做南路寮。南寮咯，这个庄头较深色，因就饲牛，牛呢对着牛车，有牛车，除了耕作以外，因佫乘煞会当做一个运输的工具啦。
所以运输的工具就是讲牛车驶出去载货，所以呢，因遐有做者做牛车扛。迄牛车扛真实际，有诶是讲，你若载较重的货，就爱两只牛啊。若载较轻的，一只牛啊。两只牛啊做牛车扛。所以南路寮因有一句形容因这个牛车讲做啥？南路车股行南唔行暗。讲南路寮因这个车吼，咱知影这个车股可能咱无介有印象吼，因为你若永暗时若咧走牛车的时阵吼，因拢爱有迄个另外一个音响啦，有一个声，有的是用羊啊声，有的是用迄个会当发出声音的。伊这牛车咧行，人打知讲哦有牛车过，因为迄阵也无啥物永暗时无啥物照明的灯具，所以南路车股咧，伊讲行南唔行暗。因车若出去吼，若拄着南路吼，南就是下底拢水拢落我埋，因的车你载重货足歹过，所以咧，伊讲我行南唔行暗，较暗我就走，所以咱知影着因有追求副业啦，过来这16条因为无共款的单位，无共款来的所在，这砖头中间哦，难免拢会摩擦，这摩擦有几个主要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讲。为着迄个牵绳的界线，为着这块土地我的，迄块土地我的，常常伫迄个界线顶悬，大家起纷争。第二，就是讲有迄个水路，因为迄个道台这边遮吼有设这个直加龙水路水道，就是讲会当灌溉。因为你土地你若无水通去灌溉，你就等于袂做一啦。但是为着这个水路嘛，常常咧三井。过来咧。这个台江的西北边有一个岛，叫做土城岛。土城岛我头拄讲过，有足济这海产，伊3不5时来入来，所以因这砖头为着要家己自保，所以逐个砖头拢安怎，拢爱连上工程啦。因为因无可能拍墙拍啥物，无可能，所以连上工，将这个咱这个汉人古早时阵的这武术，逐个砖头开始咧连上工。连上工平常时锻炼身体，有代志的时阵，会当真做车皮的本钱啦。所以，这个砖头有另外一个特色，就是上工程。来，除了这个以外，还佫一个，因为因这个人原来的原乡拢真善，捌字的人真少，来到这个所在已经较安定，所以会想到讲咱这个子弟吼，若无读册袂使去，所以有诶用庙宇做中心，来真做大庙兴社。庙宇咧，就请这师学的老师来教，当然对大生对三字经啦，再来千金谱啦，对测度啦，对数书啦，读起啦，当然迄嘛是有进阶的教材，所以这大庙兴社，迄就是安尼。台江16寮是见证台江内海沧海桑田的最佳佐证。17世纪移民拓垦者栖身的港湾。先民大寮建庙，就地撇稳，若无因繁忙之地孕育不出成千上万的子子孙孙。后代伫这块土地了解先民奋斗的故事，以及传承落来精神，饮水思源，和台江文化传承落去。这200档内底。咱对先人承接足济迄个文化甲生活的特色，这个文化甲生活的特色，咱就爱好好来传承。这个特色咱要安怎来处理？亲像讲，咱要怎样发展一个台江一个较特色的饮食文化，是咱的生活的文化，是真济咱较特殊的文化。亲像讲这个上工镇，亲像讲济的过去的人因所做的这个手工艺，亲像这空中扫帚。虽然讲失传啊，但是咱要安怎来发扬光大？因为这会当成做一个真好的纪念品。咱会当来规划，会当互台江成做是一个真济人，也是特别有外国的观光游客真欢喜来到这个所在来看，来遮来欣赏台江的人的可爱，台江的人的热情，台江的人的美丽，互咱台江成做一个新的观光地点。这是我上介大的期待。今年是台江建庄200，那我想这200年来见证台江地区的这个整个历史文化的发展，以及公民社会公民运动这个形成那变化的历程，那
我觉得未来台江地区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文化的学习、认同跟传承，我想延续这10几20年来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成果，我觉得应该可以成为我们台湾这个地方社会或公民社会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典范跟一个重要的例子了哈。所以我觉得对于台江地区的这样的一个未来的一个社会或是的发展，我是觉得我是保持着很乐观。我觉得这个是地方的动能很强。那政府机关在这个地区有台江国家公园，有国立台湾历史博物馆，这几个政府单位其实都关注台湾的历史、跟文化、跟自然生态。那我想，后续我们怎么样，政府机关跟地方团体跟公民团体整个串联起来，那进一步我们去思考台江公民运动跟文化运动下个10年、下个20年我们可以做什么？那我想这个是一个可以共同协力去协作的一个耕耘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区域跟范围。